放的，这份文件给我们发到网上，这是国务院发放的，这是人大发放的，你们明确通知我这是紧急状况。啊，也是这样的啊，这个中华人民共和国突发事件应对法，就是我刚才说到这个法，是由中华人民共和国第十届全国人民代表大会常务委员会第29次会议于2007年8月30日通过的。这些我刚才说到的这些法全是网上公开的法。啊，对的呀，他没有说现在是新冠病毒是紧急状况，他没有说，如果他说了现在新冠病毒是紧急状况，你这份文给我，你把这份文给我，不要说笼统的给我，你给我把新冠病毒先啊，要不要，该做什么让他们做什么，我们一样不要了。不是因为你现在有特别的诉求，对吧？特别的诉求你传达就可以了，你就别跟我再上门了。我看了白大褂，我已经心脏病发了，睡觉睡不好，几次来了，不是一次两次，这么多次来了，在恐吓什么的？之前是什么情况？啊，问你了，之前什么情况？你去问他们，已经恐吓多次了，不是一次两次了，我已经心脏吃不消了。告诉我相关情况。啊，不要了，就说我要烧早饭了，再不吃早饭我低血糖，我要生病的。好了 ，OK 啦 ，OK， 好，再见。不要做了，该怎么写你怎么写吧。我没有时间配合你们，我要烧早饭了。就是、我是低血糖，我低血糖，我那个我拒绝，所以拒绝。你觉得我不行了，你只把行政支票放在这里，放好那好，传票放好弄好，我会的配合你们，不要口头来传话，口头传话我一律不睬的。直接传票和行政支票开给我，我会绝对配合你们。因为口头传话它也是个法律啊，不要跟我口头传话，既然来了以后你们应该传票直接开好，开好我会的配合你们啊，不是，不要口头传话，口头传话本身就不是流程，不是个流程，你们违法的流程，我不是危险人物，我是危险人物，你可以口头传话，我不是危险人物，你不可以口头传话。阿姨你说的很对，就是如果是真的有事情，那个是确实要从口头传话开始的，但是今天不是，今天我们只是做个属地，不是的呀，口头传话是对于危险人物，对对对，没办法的，我是良民，不可能有危险人物，对对对，所以说你来的时候传话证开好，行政支票开好，我绝对配合你们进监狱，不要用监狱来恐吓老百姓。阿姨你不要激动，我们还是说不希望我们的居民进监狱，对吧？不是的，你们始终有行政处罚法来恐吓市民，只是了，我视频已经听了这么多次了，不是一次两次了。什么视频啊，不要管了，你们也看看人家发的视频，人家不说事实，人家不会的发出来，人家宁可坐牢发真实的视频，就像你相信动态驱离一样的。OK， 就这个回事情。好的，那我应该跟你都表述的清楚了，一共是两件事情，一个是希望你配合居委做核酸，另外一个是希望你在网上发的时候，发东西的时候，对自己的发出去的东西要负责任，好吧？就这样两个事情，好吗 ？OK， 好，再见。好，谢谢你，谢谢佩佩。